在这个时间把这样一首《刀山火海》送给你们，记得点赞、评论、转发，喜欢的点一下关注。刀怒斩雪一雕，山豪迈春云霄，火翻腾斩燃烧，海掀起了万丈涛，风吹波散云烟，花飘泊过天边，雪滴落在心间，月好似了那天仙，他天斗飞天地，斩冥王鬼生气，灭海荒破天地，孤身了扛起这天地，门虎啸龙腾盆，一把了弯弓射大盆，海无边山无人，天下了任凭我纵横，刀山火海为你闯，万界的七法孤身挡，心血随风在流淌，一刀斩断了封神榜，把天下斩群狼，兵力城下我胸膛，就算刀斩我胸膛，他们也要守护这城墙，决也铺满王道路，烽火狼烟孤身渡，披荆斩甲在守护，谁敢了阻挡我脚步，为何脚步还未停，就是要逆天行，众仙山且黄帝陵，谁能与我了并肩行，猛虎归山苍龙腿，为何还要这么累，看我江山多妩媚，把酒高歌一人醉，既然天下已扛起，那就一直扛到底，这一切都为了你，为你了在提手中笔，曾经挥笔写天下，曾经了挥笔写神话，在挥笔这刹那，我只为写出我牵挂，一人悲一人醉，一人落泪心憔悴，一杯浊酒两行泪，他此生思念在回味，如果号角在此吹，再写了当年眼离归，如果蛟龙浴雪飞，定去了昔日王者归，何为天角何为王，何为了君子何为皇，何为猛虎何为狼，我叱咤天下狂人扛，左手剑右手刀，刀剑了七祖心血飘，这大旗一人挑，这他妈才配称天骄。